那我们今天呢，我们的祖国式花园的系列第四场，依旧是要找出伪装者。上一期节目呢，兄弟们为了争个输赢啊，面红耳赤。我听说你们就没赢过啊，就没赢过啊，就没赢过啊。你们唯一赢过的人就是我。连输四场之后啊，没关系，灵魂人物啊，没关系，我灵魂都没有了现在。王一博每次都是直觉第一，上来王一博就是直觉，是王一博一个可以倒背圆周率的人居然都没法赢，就不想玩了，随便吧，就放弃了，放弃了，放弃了。一博特别厉害的一点就是他第一直觉往往都是正确的，但是到临门一脚的时候自己把自己推翻得干干净净。我们来宣布一下本场的规则。本场呢，我们三位老朋友全部加入兄弟团，就是温暖的味道的一个硬核队，目的呢就是战胜我们的导演组，一起找出隐藏在三 D 嘉宾当中的伪装者。伪装者两年时间过去了，头一次兄弟团和真相团合二为一。如果说我们战胜了的话，我们就为靳东兄的新剧赢得宣传大礼包。第一呢是天天向上的官微强力推荐，第二呢我们通过天天向上的十个好朋友来推，第三在天天向上的节目当中剪足两分钟的剧情介绍，前所未有，前所未有。那我们接下来有三组游戏，当中会有三个线索，你们赢得了游戏就赢得了线索，三个线索层层推进，据说最后一个线索直接指出伪装者脸上的某一个特征。好，接下来是这样的啊，虽然是一个大团，但是靳东和高露不参与抽取卧底身份，那就是天天兄弟。我也是天天兄弟。你也是，是是，你是啊。他们四个人当中会抽取一个卧底，也就是说有可能还会扰乱我们的。他的目的主要就是为了扰乱你们，让你们猜不出埋藏在三组当中的那个伪装者。来，四个人你们来抽签。王鸥先来。我手真的很差。第一个就是峰哥，你真的要跑那么远吗？